粽子好吃是好吃，但是大家也都知道这个很胖人的哈，所以还是要忌口一点，就跟甜点一样，让大家又爱又怕受伤害。所以呢，不管你是日式啊、欧式啊、什么式啊，总要绞尽脑汁，不管是在内馅上啊、外形上，要让你愿意聊了可以先给它吃下去，胖了运动再说咯。鲜绿奇异果，精致的马斯纳兹手作冰点，走的正是日系甜点的可爱风格。别看它个头小，用料丝毫不马虎。马斯纳兹灵魂就是这块冰糕，不使用蛋黄和过多的糖制作的冰淇淋，加入 cheese， 再混入坚果、莱姆、葡萄干和巧克力碎片制作而成，口感冰凉又富层次感。日式甜点比较着重于就是颜色的鲜艳感。对，所以呢，我会去主打说它里面的看起来的颜色，让人家看起来是舒服的，色系是舒服的。好，下班又好了哦。有别于日式甜点的可爱路线，留着正统法国血统的沙巴雍走的是豪迈路线，简单的香脆杏仁片当基底，一层层铺上焦糖冰淇淋，最后淋上俗称蛋黄酒酱汁的沙巴雍，就是大功告成。它的焦糖冰淇淋特色是我们自己做的，我们手工做的。那这部分的话，我们的口感又会带一点酸，甜中带酸一点点这样，所以它其实会盖过，会去带过那个甜的味道。法式甜点的话，让人家觉得，吃起来就是有一种，很开心，然后很，就像陈店长讲，就是豪迈，因为它都是做大大的。无论是热情分享的法式沙巴雍，还是小巧的日本手作甜点，唯一共同点都是传递幸福滋味。记者黄明君、李敏珍台北采访报道。